接下来我们把这个设定再看清楚一下。好，一样从这个齿轮设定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把它放大一点哈，字幕放大一点，让各位可以看清楚一点哈。好，来看一下语言中文繁体没有问题，国家地区这个台湾也没有问题。好，下一个目前的时区，那这个地方看，因为有些人可能住到了美国去了，可是你是把在台湾买的电脑拿到美国去了，那也许你真的在美国总是要看美国的时区，别忘了这个地方要改。好，不过现在它这个地方，因为这个跟我们的设定有点关系，但无所谓。好，这里还有显示其他时区是可以增加的。好，比如说你这边显示其他时区，你可以增加，按一下一个，这一边就可以下啦。哎，它是用这边切换吗？好，切换时区。哎，怎么都没有在动？网络还在。好，那对不起，那没关系，这个先等一下好了，时区等一下。但是我现在先跟各位讲，我们预设时区在台北。待会我们会跟各位讲的是说，如果你今天是要跟，比如说日本的朋友啊、美国的朋友啊，想要有一个约定一个时间要干嘛、做什么事情的话，那你可以先把，比如说今天你跟日本的时间，因为日本的朋友，日本的东京呢会比我们早1小时。那也许日本的朋友打电话可以说，哎，我会在几点的时候，我们东京几点的时候？那如果你还要再换算，有点麻烦，没关系，到时候我们可以用东京的时间定好之后，你的日历自然会改成台湾的时间。好，到时候会再跟各位讲。那日期格式这边，你可以有几种显示方式，各位有兴趣的话可以改。那时间格式就是这样子，像24小时制的是这种，那或者是有上午、下午，然后几点钟的显示方式，看你习惯哪一种。然后呢，预设会议这不用看，我们暂时先不用看哈。然后1周起始日，这个就建议各位可以改一下。为什么呢？我们的月历照理说习惯是礼拜天开始，有没有？你看哦，我举个例子，我们电脑的这个地方，是不是习惯都是礼拜天，然后礼拜1、礼拜2、礼拜3？好，不过说实在话啦，礼拜1开头才是真正来讲才是对的，因为那个什么。那个，比如说，对不起，我不是基督教、天主教的，但是你要说圣经来讲说，那个上帝6天造人，然后那个第7天休息，所以照理说是应该是星期1开始，是这样子的哦。但是我们不管，现在大多数的日历都是从礼拜天开始，所以我们建议各位，我们设为礼拜天开始，会看得比较习惯。好，礼拜天开始，好，接下来呢，后面还有一个叫做活动暗化处理啊，什么将过去活动暗化处理，就是已经过去的活动，我们干嘛还要特别注意它？所以它会变淡一点点，它预设就打勾了，你不用改。然后呢，将未来周期性活动暗化处理，也就是说，可能我们礼拜2每天晚上都要上那个社大的课啊，大家都知道了嘛，没有一定要提醒嘛，所以要暗化处理也可以。那如果你各位不要，就把勾拿掉，哦。但是预设这2个都有勾的，如果你想要拿掉也可以自己决定。然后呢，接下来显示周末比较没有特别需要设定的哈。预设检视，各位看各位习惯每次切到 Google 日历，喜欢用1天来看，还是1周来看，还是1个月来看？要是我习惯用1个月来看。好，所以要是我会选月。那各位自己看自己的那个喜好程度，你是喜欢那个用什么方式？然后这边有一个地点我建议各位把它打上去，你自己的常活动的地方，比如说可能是你家，或者是你上班的地方。那像我们常活动的地方在台北市士林区。当然，如果你觉得打字很麻烦，好，没关系。这里的邮递区号是多少？111，你就打上就好了。啊，为什么要打这个？等一下我们会有一个，就是这个
就是这个，这是什么呢？要不要显示气象？那如果我能够看到我的形式里面，顺便看最近这几天气象如何，不是很好吗？所以要是我会选度 C。其实它就是抓你上面常在的地方是哪里，它就抓当地的气象给你看。好，那等一下这个气象，等一下我们可以看到哈，这待会再那个。然后呢，什么显示你已拒绝的活动，我们建议各位都照这边都照预设值，好，都照预设值，都不要改。好，那因为哈这些设定其实会等到我们后面等一下在介绍的时候，这个你才会比较能够知道它在干嘛。这个晚一点我们再来说。好，然后呢，这个地方还有一个叫什么非公历，是什么呢？也就是呢，除了我们国历之外，你希望那个月历上面要不要呈现？我们一般来讲，当然我们中国人，那我们中国人习惯用再看一个阴历嘛。现在是阴历几号？哎，跟各位讲哦，我们的月历上面那个小字，真正的讲法要叫阴历，不是叫农历。我们真的讲的农历是国历加阴历加起来叫国历，那叫农历哦。OK， 哦，所以各位以后这个讲法要稍微修正一下哈。好，如果都 OK 了，我们按储存，回去看一下。好，回去看了之后，先给各位看。回去看了，我就看到12月多的时候，你有没有看到这个地方有这个数字，什么12啊、2啊、3啊、4啊，这是我们的国历。可是有没有看到这边有初2、初3的、初4？哎，大雪，还有24节气，好，还有24节气去，这就是我们的阴历。可是啊，哎，我也要跟各位再纠正一下，大雪什么？这边冬至这种24节气是国历。隐含着国历，我们中国自古以来没有国历，但是有24节气，24节气就是隐含着的国历。OK， 这个讲来复杂，就暂时不讲了哈。所以呢，起码我们这样看到的月历就有这个就有这个农历、阴历，而且呢，哎，我气象我有打勾啊，我看一下哈，我把它还原到原来的大小。哎，气象还没出来。我再看一下，我是不是气象没有勾到？来，我再回到设定，好，那我想我把111换掉好了，因为明明气象这边有了，根据我的气象要显示度 C， 可是没有，我就用台北市士林区，好，然后储存。嘿，各位有没有看到？可以看到连续从今天之后的连续4天的气象，虽然不是很明显，我放大一点，这样有看到吗？太阳天这个什么晴时多云的感觉这有点重叠了，因为怕各位看不清楚这个地方甚至你可以移到上面去，你就可以看得到台北市士林区22度，最高22度，最低13度。哎，我们还要等每次晚上7点多8点的气象吗？不用嘛，你就看这个就好了。OK， 而且未来3天的气象都给你了。可以吗？所以各位把那个设定的部分再把它去设定一下就是主要是那个刚才1周起始日最好是改成星期日比较习惯，因为大多数的月历都是这样呈现，我们就这样呈现。然后另外呢，地点别忘了打上去，你常工作的地点打上去。即使是在高雄的人也可以就打上高雄市，然后比如说前镇区，凤山区等等的，那它就会抓后面的气象，就会抓当地的气象。所以气象别忘了要改成度 C 它的预设是不显示气象。然后另外呢，其他的都照预设的，然后别忘了非公历这个地方预设它也是选阴历。那你就照它预设储存，你就可以看得到。好，来，请各位试一下。